曾经来台宣传拍打疗法可以治百病的大陆治疗师萧宏慈，这回呢再度传出了争议。27号，他在澳洲雪梨对一名罹患糖尿病的7岁小男童进行拍打治疗，没想到小男童竟然不幸丧命。萧宏慈呢，在接受了警方的侦讯之后就离境，而目前警方还要厘清到底萧宏慈他有没有建议小男童的父母停止为小男童施打胰岛素，才酿成了这场的悲剧。警方在饭店门口进进出出采集证物，因为澳洲雪梨一名7岁小男童芬顿27号在这间饭店过世，而他生前接受来自大陆治疗师萧宏慈的拍打治疗，疑似就是因为治疗疏失导致小男童不幸过世。We understand staff members heard the petrified screams of parents, raced to assist, paramedics helped, but they were unable to save the little boy's life.照片中可爱的小男童生前罹患糖尿病，父母亲曾经带他接受号称拍打大师的萧宏慈治疗，没想到却不幸过世。警方怀疑萧宏慈曾经建议芬顿父母停止帮儿子施打胰岛素，但是萧宏慈第一时间接受完警方讯问后马上离开澳洲，留下许多疑点。事实上，萧宏慈过去也曾经在台湾惹出争议。吃药吃了这么多久，血压不吃马上呼吸上来，到我们这儿来所有的药全部都吃。2011年时，萧宏慈曾经为自己的新书来台湾宣传，走透透，还找来女艺人上台助阵，把女艺人的手臂打得通红，宣称透过拍打可以治百病。也有名台湾妇人因为听信萧宏慈拍打疗法，把脑脊液都拍打出来，差点瘫痪。种种夸大疗效事件引来卫生署和移民署关切。后来萧宏慈被驱逐出境，而他在澳洲当地收费可不便宜，一周疗程就收取高达4万多块的台币费用。这回又在澳洲捅出娄子，疑似医死人落跑，萧宏慈争议又添一桩。记者苏正荣综合报道。